如果是因为劫财，为什么当杨某提出给钱的时候，歹徒还把他给刺伤了呢？如果是因为报复，那么为什么杨某还能得以活命呢？民警经过调查发现，杨某的车里安装了行车记录仪，而杨某被劫持的整个过程刚好被他车上的行车记录仪全部记录了下来。原来，案发当天凌晨，杨某在停车时，几名犯罪嫌疑人就已经盯上了他。确定作案目标后，已经是凌晨2点多。看到周围没有车，也没有人经过，而杨某开的还是宝马车，于是几名男子便开始对杨某实施抢劫。就说死活不下车就反抗都在杀无歹。在将杨某强行挟持到宝马车的后排之后，2名男子便持刀对其进行威胁。2名男子觉得杨某不怎么配合他们，于是便将其砍伤。随后，他们便开着车来到了黔西县城郊的沙泥洞炸药仓库附近。在这里，2名嫌疑人对杨某实施了抢劫。1万4000多米，2台手机，1台苹果5S，1台三星手机。在对杨某实施抢劫得手之后，2名男子又将杨某捆绑起来，然后把他锁进了车的后备箱。随后，几名犯罪嫌疑人驾车迅速逃离了现场。幸运的是，在汽车后备箱苦苦煎熬近5个小时后，杨某最终被解救了。这个天劫大，这个里面温度起码是500度左右，里面车内这种后备箱，那肯定2名死人。由于距离案发时间已经过去几个小时，犯罪嫌疑人早已逃之夭夭。黔西县警方投入了大量的警力对案件展开侦查。为了找到犯罪嫌疑人，办案民警调取了城区的所有监控录像。经过大量的筛查比对，警方终于发现了嫌疑人的踪迹。监控画面显示，当天凌晨2点12分左右，一辆红色的轿车出现在黔西县城的一个路口处。红色小轿车缓缓地向路边行驶，并停了下来。不一会儿，就有1名男子从车上下来。下车之后，这名男子一直在东张西望，似乎在寻找什么东西。2点14分左右，这名男子干脆就直接站在十字路口的中间，还是一直在东张西望。对于过往的车辆，似乎他一点都不在乎。2点17分左右，这名男子消失在监控画面中。民警通过仔细观察，发现这名男子与杨某行车记录仪上拍下的其中1人十分相像。紧接着，从监控画面中看到，2点24分左右，红色轿车又出现在黔西县城的文化路路口，停放着并打开应急灯。2点27分，突然从这辆红色轿车的后面缓缓地驶过一辆黑色的小轿车。这时，这辆红色的小轿车便慢慢地尾随这辆黑色小轿车。四处寻找这种开豪车，就比较好的那种车子，奔驰啊、宝马啊那种车主，他们就一直跟踪，看了在哪个地方停车，或者是在哪个地方减慢速度。办案民警通过观看监控视频发现，红色轿车在城里转了几个小时，并没有发现作案目标。正当他们准备打道回府的时候，他们的目标终于出现了。11点过转了2点过，转了几个小时。我们转到我们这个国宾路手机站下面这个转盘子，下来以后就看见一个女驾驶员驾驶一台宝马车经过这个路口。在监控画面中可以看到，案发当天凌晨2点33分，在一个路口处，一辆缓缓驶过的白色宝马车成为了红色轿车内嫌疑人的作案目标。只见红色小轿车立即掉头对白色宝马车进行尾随，而这辆白色宝马车就是受害人杨某所驾驶的。见杨某把车停下之后，红色小轿车上的几名男子便对杨某实施抢劫。通过反复的对监控视频查看以及进一步的调查，民警发现了这辆红色轿车的车牌号，大家都很兴奋。知道了嫌疑人的车牌号，那嫌疑人应该会马上浮出水面。可是，一个消息如同一盆冷水给大家泼了过来。这个车牌是一个假车牌，这个假车牌，但是有好处呢，它能够反映一个特征的，这个车牌是实心的车牌，就是车主是真的。得到这样的线索后，办案民警立即调取了前支高速公路收费站的监控进行查看。
结果发现，这辆红色轿车是在案发前一天的晚上11点19分从织金来到黔西县城的，直到第二天凌晨5点19分，这辆红色小轿车才从黔西县城离开。黔西警方通过分析判断认为，从案发的时间来看，这应该就是作案的嫌疑车辆，而且案件属于流窜作案。我自己人，我从织金带黔西作案，你黔西人不晓得我带的会不会作案，他也是一种反侦查，这种意识特别强。侦查员进一步调查发现，这辆车是一家租赁公司的车。在到租车行进行调查之后，在织金县警方的大力支持下，3名犯罪嫌疑人迅速被警方锁定。这个织金警方和我们这个联合来对社会现场人员的排查和我们视频监控图像进行辨认，他们锁定了嫌疑人。这三个犯罪嫌疑人全部是织金人。经过深入了解，3名嫌疑人平时没有固定职业，无所事事，游手好闲。在确定3人具有重大作案嫌疑之后，办案民警连夜赶往织金，将3名嫌疑人杜某、罗某和高某先后抓捕归案。在杜某等3人居住的地方，还搜出了几把用于作案的刀具。将嫌疑人抓获之后，警方立即将他们带回黔西进行审讯。经过审讯，杜某等3人对他们的犯罪事实供认不讳。其中，高某是一名吸毒人员，才从戒毒所出来没几天。然而，让谁都没有想到的是，这3个人组成的抢劫团伙中的杜某，竟然是一名15岁的少年。那是这3个人中年纪是最小的一个，还是未成年人。但是做事的杜某是抓获他了以后，看见那张脸，还有是那种小娃娃，根本就不敢把这个案件跟他联系在一起。据杜某交代，他今年刚满15岁，他自己也承认整个对杨某实施抢劫的过程都是他一手策划的。杜某说，他没有上过多久的学就辍学在家中了。辍学之后，他整天无所事事，父母也不怎么管他，于是他就慢慢的走上了邪路。案发前一天的下午，杜某打电话叫上高某和罗某一起吃完晚饭之后，杜某就跟他们说想去黔西一趟，说是想去找点钱来花。所谓讲说找钱，其实杜某和罗某和高某是晓得是来做他犯的事情的，但是呢，罗某之前是因为和杜某经常在一起出去收账，而且收了账以后，杜某会分一些钱给了。眼见有利可图，于是高某、罗某2人便来了兴致。随后3人便在织金县城租了一辆红色的小轿车，并于当天晚上11点40分左右从织金来到了黔西县城。最终，他们3人对杨某实施了抢劫，并致其重伤。当时从思维里面的话，觉得好像做这些事情现在没得难子的，没得难影响的。他根本这个法律意识的话特别的差，他不会想到他会负那个法律责任的结果。在黔西县看守所，记者见到了杜某。杜某说，他之前原本就是在织金现场里的一家娱乐场所做服务员的，可是没做多久，他的想法慢慢的在发生改变。在他看来，他不应该被别人所瞧不起。看到别人每个人肯定都能在一起玩的，我的好我的啊，我们就只能挣扎中水。有了想改变自己命运的想法之后，于是杜某就下定决心，一定要做点大事，一定要出人头地。但是，由于自己年纪小，法律意识淡薄，杜某所谓的出人头地、做点大事，那就是只要能赚够大钱，什么事儿都可以干，什么事儿都做得出来。在他的潜意识里，为了他所谓的赚钱的梦想，他可以不择手段。时间一天天过去，杜某也在一步一步地走向罪恶的深渊，直到被抓的那一刻，他似乎才意识到自己所犯下的罪恶是多么的严重。想想自己的未来，想着以后的日子就这样每天面对高墙，杜某忍不住失声痛哭起来。